带丢丢过来打疫苗。诊所人有点多，在外面等一会儿。打疫苗前要再给丢丢做一次犬瘟检查。丢丢最近有点咳嗽，鼻子有点干。家人一直担心我来回院子消毒不彻底，把病毒传染给丢丢。走走走走，害怕打针，不走，走走。害怕打针啊他。啊？他害怕打针。上昏了那这是。多踩一点点。哦，好好。吓得不敢进来，在外面给他测一下，没问题的话给他打疫苗。丢丢太胆小，不敢进去，就在门口给他测吧。这要等几分钟才行。千万别感染啊！一祷告，估计是没啥问题。再过一会儿。丢丢，丢丢，伸手来握手，握握手，来握握手，握握手，来，来握握手，来来，丢丢，丢丢，来握握手，握握手，握手，来握握手，太高了，是不是害怕？啊？应该是没问题啊，待会给他打疫苗。
等一下，马上给你打针。猫没有办法放呢，天热，你这些东西一买上急的往那边放时间长都坏了。害怕。这没事。粮食用吃的又不是干哈，他不是说几天都喂完了，是不是？为啥我都不用那大，都不用大包？你用大包都不行。天热的话，你放上1个多礼拜，那都里边都变质了，你说咋让人家喂？是不是？呀，风袋它也起不到多，只是延缓一点点，它起不到多大作用。那是包装好的，跟他们也不透气。它跟这种的话，你跟那风它本来都有空气，你跟他们这不太一样的。好，这样。这个到货之后再跟你说吧，是吧？行，我问这家要不要，他要不要的话都过几天，然后要的话到时间先发2的，好不好？啊。好，哎，还比较听话。没有啊。嗯。